反方向。好，听滋儿滋儿滋儿的声音，我听着好像是这里有响声哎。再听一下完毕的流入胖，确定了，是纸币球头在响。这球头是镶进去的，所以可以单独换。这螺丝烫手，这方向机的防尘套挡住我拆纸币了，所以我要把它整个给拖上去。哎呀，拆这么多，终于拿出来了。走吧，换球头。走。